是的，朱警长，小心注意中凶宅。台北市呢有一个凶宅，前前后后呢，出了20多条命案，这个闹鬼闹到连路人都知道，啊，不是当地人都知道啊，路人，但是这个房价便宜，看过我们节目的路人，对对对，因为房价便宜呢，所以说被投资客买来打掉，重新装潢之后呢，已经搞不清楚。 到底当时的凶案现场到底在哪里？但是因为够便宜，所以都租光光。欢迎他们的最新的即将租到那边的房客张爱雅。才没有嘞，我不会，就会，不会，不会，不会。探探当地图 App 帮你凶宅打卡，听要唱我哪首歌？租到凶宅，不是。 鬼地鼓励，被鬼盯上不打紧，蛮好控制的。当一票鬼都锁定要杀死你的时候，想逃应该没那么容易。 男女交友联谊本来是件很热情又青春又热血的事情，没想到却遇上了一票色鬼，惨遭毒手的女学生，最后只好成为凶宅的地福丁。女生呢、啊，如果要跟陌生男生出去的时候，要注意哦。<笑>谢谢大家的掌声。高雄，高雄，也很准。对，这个事情就诡异了，明明是一个干净的地。 然后盖房子，但是还是逃不了凶宅的命运。为什么呢？帅哥汤先生，汤哥好，各位好。其实这样讲的这个案例呢，就是我客户一个真实的案例哦。他在33岁那一年开了这家贸易公司呢，年营业额都有上亿，其实是很不容易的一个年轻人。所以呢，他就回到老家高雄这个地方。 然后呢，就趁着哦，想说听到很多人说要都更啊，那时候有捷运啊等等的，他就买了一块地。结果他这块地啊，整应该说这个房子前前后后总共盖了3年，哦，3年才盖好。那其实呢，一个透天厝是有多大？他顶多呢，他是挖了地下2层，加地上3层。为什么房子盖这么久？就是因为呢，他想要盖大，但是呢，材料什么他都要亲自盯，然后建材都要很省，所以呢，导致于他这个师傅啊。 中间大概有3个月到半年的期间是停工的状态，哦，停停坐坐的。然后后来盖好之后呢，哎，他们也相信风水。那为什么相信风水呢？因为有钱的人很想要更有钱，所以呢，他就有一次他就找我去看了。那时候我去的时候，当然我们一开始习惯了，一定会先量这个方位。当我的罗盘打开的时候，就站在他们家客厅中间，就发现说，哎，奇怪，那个罗盘啊，为什么呢？就是好像坐南朝北这个坐向。 好像又有点偏，又有点正，它就是一直量不准。我的当下直觉经验告诉我说，当你的罗盘一直量不准，我连手机都打开了，那个 APP 都打开来看了，就是定位就没办法定得好，一直搜寻不到。然后他就说没有啊，老师你不准哦。我这个地呢，他说老师你不准，我说怎么说？他说我这个地呢是人家很干净的地，而且也不是什么王阿伯，就完全干干净净静静的地盖起来的房子。那后来呢，我就走了一圈之后，其实说实在，我当下也没找出原因，我只是觉得说真的，这个地气真的是有问题的。我就还是跟他讲说，看了最后，我觉得你的地气还是有问题。 他就他也不想回我，准不准这个问题了。然后后来呢，他就很开心的兴高采烈就搬进去。搬进去住之后呢，哎，说的也奇怪，那个地方啊，明明就是新房子，可是他在睡觉的时候，他就睡睡睡，他是有一天在睡觉的时候，就发现说，哎，为什么他脸上这么痒？他就抓抓抓，然后一起来，他的床旁边居然出现了2个青蛙，2只青蛙在他房间这样跳跳跳跳跳。他就想说奇怪，我这边也没有什么沼泽，也没有什么任何的会有青蛙的地方，草丛也都是只有草皮，怎么会有青蛙在我的房间？然后他就想说不理他，就把青蛙赶出去啊。然后后来呢，他想说搬到新家之后呢，哎，他就想说我要有个孩子，所以他就跟他老婆呢就哇每天晚上都很努力的要做人。然后也确实啊，他搬到新家之后呢，他老婆也真的很顺利的怀孕了。 在有一天晚上的时候呢，他们夫妻一样在睡觉的时候呢，哇，他老婆真的被就是。
她老公被她老婆的尖叫声给吓醒了。为什么？因为呢，这是不是青蛙？这是蜘蛛。打开大概手掌这么大的蜘蛛，哇！然后就在他老婆上脸上这样爬爬，因为他老婆很痒嘛，就这样抓抓抓，一起来，看到蜘蛛就吓到。他算是招财的玉女。哎，也不太。今天晚上脸上就有蜘蛛。因为我们一般在风水的角度来看的话，哈，蜘蛛的话会出现蜘蛛，或是像蜈蚣这一类的，都表示说这个地方呢阴气、灵气比较重一点。一般小蜘蛛还好啦，可是它是那种大蜘蛛的拉牙，很大只。然后因为女生看到这种蜘蛛的时候，她就吓到，结果她就是因为看到这蜘蛛的时候，她就哇一起身一个反射动作，她就跌到地上。就好巧不巧就流产了，就整个胎就流掉这样子，就回到他那个豪宅嘛，坐月子的时候呢，他就觉得老师很奇怪，他说他老婆就有一天跟他老公说，他一直听到，因为他们家有地下两层楼嘛，第一层楼呢，第一层楼是车库，第二层楼是酒，就是藏酒的地方。他说为什么每次车库啊，他就一直听到那个车子有发动的声音，可是他老公明明也没有回来。可是车子呢，就好像在车，就是有时候那种新的地板啊，是不是在倒车的时候，那地板都会这样给关一给关的声音？对。可是呢，他每次一听到这个声音，他就按一下我们讲说监控系统。他一按的时候，发现说奇怪，地下室根本都没有任何的动静。好忙。他就觉得怎么会有这个声音？他开始有点觉得很害怕，觉得因为这么大的房子里面只有住四个人，就是住公公婆婆还有她老公，总共只有四个人而已。然后重点是呢，他们住进来房子大概半年的时间，她老公是不是原本他们的贸易公司嘛，营业额都是上亿的，结果一瞬间呢，就是之前有例如说有什么食安的风波啊等等的啊，还有一些进口出口的一些法令呢的一些影响，她老公的公司也出现了营运的状况的危机。有一次，她老公晚上睡觉的时候也开始做梦了，梦到什么呢？她梦到他们家变成是一个动物园，哦，就是什么我们刚刚讲啊，青蛙嘛、蛇嘛等等的，她就出现在他们家的房间，然后地下室全部都是那些看不出来一些奇怪的生物，然后那些生物呢都好像是一直要来去索她的命，然后呢，她老婆啊更奇怪，就是在这当中，哎，也顺利怀了第二次孕，又怀孕了，但是呢又流产了。反正他们家总共住在这个房子住了三年，他老婆总共流产了四次，那被之后流到最后呢，被医生检查出来说可能会有惯性的流产，反正诸事不顺啊。然后最惨的有一次就是说，他妈妈有一次清晨就出去运动跑步，跑步之后呢，就被那个公车给撞死了，就整个碾过去，就车祸。他就去找附近的这个公庙的老师，然后他就去问。老师就跟他讲说，你这个房子啊，如果你住超过五年，你不只是妈妈会走，你们家呢这五年内一定会有两个人要先走。然后他就说，不会吧，那么邪门，如果你要破解这个问题呢，你一定要在你家的地下室，他指出你们家的地下室是最阴的地方，他说呢，你们家的地下室一定要去盖一个佛堂，就是说你要设一个佛堂，把佛堂放在这个地下室当中镇住这个阴气，才可以破解这个局。然后他就说，哎呀，我觉得拜佛啊，用供神明啊等等，他觉得很麻烦，他就觉得我不要，我不做，然后他就不选择这个方法，他就觉得他就很 TK 就对了。他后来他妈爸爸因为太思念他妈妈，半年之后他爸爸呢就在他们家里面上吊自杀。啊，为什么上吊自杀？因为宅大人少，宅客人。他呢，有一天呢，他就想说，啊，要去，因为有一次淹水嘛，那他的爱车都泡在水里面了。他就在刷地板的时候，哎，发现说，为什么他这个地方啊，铺的一个地砖啊，怎么敲起来好像空心的？他就呢，自己把它给撬起来，挖开来看一下是什么样的问题。他不撬还好，一撬之后发现，哇，里面怎么会有一个好像一个骨灰坛的东西？嗯，就打开之后发现说，里面啊，泡着什么？泡着青蛙的尸体。泡着蛇的尸体，还有呢，就反正泡着那个蜈蚣啊，一些有的没的那种动物的尸体。他直觉想说，他是不是被人家放蛊啊？哎，下蛊这样子。然后他也在回想说，他跟这个工头啊，是不是呢？就中间为了一些要省成本，然后不愉快，然后吵架。后来呢，他就去问这个工头旁边的这个领班，然后他就问他说。他就跟他联络嘛，他就说，小李啊，我是某某某蔡老板。然后他说，因为他姓蔡，他说我是那个蔡老板。他就说，当初我们在盖房子的时候，是不是我们中间有一些不愉快，然后还是说有发生什么样的一些事情？
那其实呢，这个小李啊，他还算有一点良心。他说，因为当初呢，你们这个价钱啊，一直谈不拢。例如说呢，他这个地基明明就已经打好了，可是呢，他觉得这个打得不漂亮，他就一直蔡老板就一直要求他要把它挖掉啊，然后重复来回了好几次，然后这个工头非常非常的委送，就很不爽。然后呢，他就说这个工头呢，就是趁你在，就是说出国的期间，然后没有钉工的期间呢，他就呢找了一个下巫术的老师，然后来到这个现场，然后就埋了这个骨灰坛，埋在你的地下室，以至于呢原本是一个很干净的地，然后住进去就好像坟地一样、墓地一样，整个磁场变得很阴。其实家里有地下室的格局呢，通常也会比较阴一点。好，所以呢，如果家里有地下室的话，还是会劝各位哦，地下室永远都要留一盏不会灭的灯，让这个地方哦还是充满了很多的阳气跟阳光。那这样的话呢，才不会聚集这么多阴气跟湿气在这边。同一层几十个车位，大家一起用那一种，那就没有关系。因为独门独户的地下室呢，其实通常只有你一个人，一个家庭的话，它是撑不住这个地气的。而且你的那个大公寓这个下面的停车场，因为大家进进出出次数太多了嘛，对，也会有人气，所以就比较不会那么严重。来，新北市，新北市，台湾史上最惨的集体性侵案就发生在这个新北市的校外班级联谊啊，就在新北市的北海岸东北角的其中一个联动式这样子过去的一个等于说啊集合式住宅里面呢，曾经发生过一件非常惨绝人寰的案件。那么那一次呢，是校外班对班的联谊，也就是男生学校的班跟另外一个女生学校的班，大家一起出去联谊。他们那天是要所谓的耶诞 party， 平安夜的 party， 他们就骑着摩托车，然后呢到了北海岸。事先因为有人勘察地形，知道这个地方是空屋，然后呢晚上也不会有人，所以大家就很高兴了。为什么呢？因为他带了花电机，带了花电机以后就可以有那个舞会的那个球哦，彩球，七彩的那个彩球嘛。到那个地方了以后呢，哎，外面的人烤肉的烤肉，然后没多久呢啊，如果说要跳舞了，所以呢就请大家进到里面，本来是彩球彩球这样子哦，突然间主办单位就负责主办的这个男生班的这个班带宣布说，今天要给大家一个惊喜，要让大家嗨到底，就是他把门给上锁了，然后那锁锁起来以后，把所有的灯光关掉，然后开始狂欢，就这样子，你知道吗？他就讲这样子，然后所有的男同学因为喝了酒都疯了，所有的男同学就在那天那个晚上集体性侵了里面所有的女生班，所有来参加舞会的女同学。悲剧惨案发生，事情过后还会有什么更吓人的情节呢？那天那个晚上集体性侵了里面所有的女生班，所有来参加舞会的女同学。哇塞，这是台湾曾经发生过最大最大的一起集体性侵轮暴案啊！当时包括性侵都还是告诉乃论的时候，然后呢，性侵的这个主办单位的这些学生的后面有非常大的来头，他们的家长在政经地位是非常高的，所以硬要把这件事情给压下去，你知道吗？甚至于要把这件事情主导成，其实是男欢女爱，来了以后就是搞这种 party 的。最后被性侵的这几十个女学生里面，有两个原本是很乖巧，不参加什么 party 的。那一次是因为被同学这样鼓吹、鼓吹、鼓吹，就跟着去，结果没想到发生这种事情。这两个女学生呢，感情非常要好，所以他们后来啊，来到这个地方。他们一生中最痛的一个地方，然后呢就在里面自杀，一个喝农药自杀，而这个地方是空屋。等到他们被发现以后，已经是半年后了啊。那一位啊，他的头跟身体已经分开掉下来，等到发现的时候，已经几乎尸体都腐烂掉了。
变成白骨。从此以后，这个地方有一个很特殊的灵异现象发生了。为什么呢？因为这两个女学生啊，她们认为自己死得很冤，她不应该这样死的。她们因为自己是被性侵而死，所以不愿意任何情侣在这个地方发生亲密的行为。我们台湾的那些年轻情侣很奇怪，他们总是会找一些比较特殊的地方，做一些亲密的事情。其中有一对情侣呢，他就在鬼月的时候呢，就来个夜游，北海岸夜游啊，很刺激。因为之前有听人家说过，这附近是凶宅，有鬼屋，他觉得很刺激啊，从来没有在鬼屋坐过。就坐到一半的时候，那个男的觉得自己的屁股凉凉的，被人家戳了一下。就凉凉的戳了一下以后呢，一开始以为会不会是虫子，就又戳了第二下。这时候他就好奇，往后面一转，就在他屁股后面呢，可以看到是一个女人，是一个女人的上半身跟下半身，还有那个手指头正这样子。不过再仔细看了以后，他吓了一大跳。为什么？因为只有上半身跟下半身，没有头啊。然后没有头怎么办呢？这时候他回过头来以后呢，他突然间大叫一声。为什么？因为他看到那个头就在他女朋友的头上面，然后跟他讲了一句话，叫做小心，这个样子会着凉啊。然后他就拉着他女朋友，然后啪啦冲出去了，你知道吗？这是第一起遇到的。还有第二起，第二起是遇到是什么呢？有一段时间台湾流行车震，这个大概是从十几二十年前开始的。找一找，就把车子停在这个凶宅的前面。为什么呢？因为很简单，这个凶宅的前面有一个长凳子，他们就把车停在那个长凳子的旁边，然后想说这样应该不会有人来打扰我们。那你知道吗？车震就开始亲热啦。突然间，这个男性啊，我跟各位解释一下，这个男性呢看到的是后挡风玻璃，因为跟他们车震的姿势有关系嘛，所以他看到的是后挡玻璃呢。是一个女孩子把头贴在那个挡风玻璃上面看他们，啊，他看了以后，本来是愣了一下以后呢，他女朋友就问他干什么啦？啊，问他说干什么啦？突然间你这样子抖了一下干什么？他就说有一个女人把脸贴在我们后挡风玻璃这样看我们呢。然后他女朋友就稍微把身体撑起来以后，头往后看，没有啊，疯子乱讲。然后女朋友不是撑起来了吗？就把头转回来的时候呢，看到前面的挡风玻璃贴了两个女人。不过他女朋友这时候呢尖叫得很大声，然后就把他男朋友这样推开。为什么呢？因为他看到的长发下面是两颗骷髅头，你知道吗？两个就知道说这个地方很危险，对不对？很危险。然后准备要拉裤子的时候呢，刚刚在前后挡风玻璃看到的那两个骷髅头啊，出现就一起坐在这个副驾驶座上面啊。两个人同时跟这对情侣说，这样不好哦，这样子会感冒哦。你干什么？做别人的时候你都不会抓，做他你就会抓，来这套。我告诉各位，这件事情呢就一直这样传开来以后呢，大部分的人就偷情的话或是车震就不敢来这个地方。直到一个记者开车载他女朋友经过，那个记者不是我的嘛，然后呢突然间他的女朋友跟他说，你踩刹车一下。然后男朋友就把车刹了，又问他干嘛，然后女朋友就把那个窗户摇下来，他说你没看到这么晚了，两个女生这里都没有灯，也没有灯光，然后两个女生就坐在凳子上面，很危险，你知道吗？女朋友就对着那个凳子喊说，你们要搭便车吗？有需要搭便车吗？你们是要找车还是干什么吗？结果她男朋友往那个长凳子一看，没人了。然后她还跟她男朋友说，对方说不要，对方说不需要，那我们要不要打个电话报个警，还请警察来把他们载走怎样？还跟她，那你们小心一点。女朋友还一直对着那个长凳子，对着空气说，你们小心一点哦，好，小心一点哦。当那个女朋友把窗户拐弄起来的时候，她男朋友回来的时候，用斜眼这样斜眼瞄到了两个像女生一样的出现在那个长凳子里面，然后一直在讲啊，是啊，我女朋友看真的撞见了。这个男记者他并没有报警，但是呢他隔天就去找师父，找法师说他女朋友看到了这个样子。后来这个法师啊
就买了一些贡品，买了一些东西，顺便呢就来到这个地方，找了他的师兄弟三个人啊，来这个地方帮这两位女孩子超度念经。所以你现在放心，你再去这个地方的时候呢，他也不会出现这个地方问你说，跟你讲说，叮咛你这样子会感冒哦，对啊，每次你会着凉，还难。好，老师，少来这一套。奇怪，他们坐在那边的时候，你都哎呀哎呀。哪有那哎呀哎呀过？他们没做过，只有我做过。哪有哎呀哎呀过？哎呦，这个女孩子住凶宅不得了，是遇到一群猛鬼。这，其实这个是阴阳眼刑警的故事。哎呦，其实刚刚那个有看到的，应该这都是有点阴阳眼。嗯，有些人会看得到，有些人是看不见，对吧？阴阳眼刑警呢，他是住在台南，他的是一个双拼的公寓。双拼的公寓呢，他的对门啊，有一个呢房客上吊自杀，死在他的对门。这样，那后来呢，那个房东呢就把那个房子呢又再便宜的呢租给了另外一个做裁缝的。嗯，哦，做裁缝，弄家庭技工厂的那一种裁缝的，那那个呢，那个房客呢，我们就叫他春娇啊，又来了。春娇好忙，没办法，这样大家比印象比较深刻。印象深刻。春娇，春娇，他呢，他的爸爸妈妈呢，很早就双亡了，但是他跟呢，他有一个呢，双胞胎的妹妹，也一起都住在台南，住在附近，虽然没有住在一起，可是他们的感情非常的密切，双胞胎嘛。好，有一天晚上，阴阳眼刑警啊。我们都叫他仇勇哎，仇勇，仇勇，因为他说实在，他身体很快，仇勇哎。从有一天回家的时候呢，他把车停在他们家的，他住的附近呢是一个提房，啊，有提房，停在提房边。他呢走回去的时候呢，哎，看到提房上面呢，有一团呢这个花花绿绿的，不知道什么东西在提房上面。哎，刑警嘛，大概就有好奇心，就走上去看。他也走上去看的时候呢，哎，一看是一袋衣服，嗯，啊，花花绿绿的一些衣服。他看到衣服的时候呢，哎，这个时候他听到呢，有呢女孩子的呻吟声，一种不太舒服的这种声音，他就往河边那边一看，他远远就看到呢，有一团影子。那一团影子呢，他稍微走近再仔细看一下呢，他看到是有三个黑影，三个黑影呢围着呢地上面呢，他躺着一个人，远远看到他就说：“你们干什么？”这样，刑警。那个警察的本色出现了，他一过去的时候，他就大喊的时候呢，突然间那三个黑影呢不见了，哎，他还觉得，因为他知道他有阴阳眼，他觉得这个是其中必有猫腻。什么叫猫腻？就是其中必有鬼啊，他就下去，下去之后呢，那个女生躺在那里，他看到有点还在呻吟，然后呢是一个昏迷的状态，他把他叫醒，这个呢就是春娇啊。春娇啊，他起来的时候呢，他就跟他说：“我刚刚啊，他是从客户家里面呢收了衣服，要回家呢做裁缝。我经过提房的时候呢，他被两个没有穿衣服的黑妈妈的人，然后呢把他拉着他，就往呢河堤上面呢，就往河堤上面走。他不由自主，他说他没有办法控制自己，他只能够跟着他们两个人走。他要下到底下的时候呢。”突然间来了一个呢，他的脖子啊，突然间被一个绳子呢给套住了，就卡住了。他本来就已经不由自主了，可是这时候又被卡住了。他说他听到呢，两个黑的全身裸的，跟一个呢这个套他绳子的人呢，开始吵起来了。他迷迷糊糊里面听到的是说，这个两个人跟他说，他是我的替身，你来跟我抢什么？然后那个套绳子的人就跟他讲说：“你们两个人啊，全身脱光，光溜溜的在水里面，哪里需要裁缝师啊？他是裁缝师，我需要，所以呢，他跟我走。”这样，春娇就把刚刚他听到这样的一个情况呢，跟仇永伟讲。仇永伟他一听，他说：“我看到的确实是三个人，所以他们一个情况，我认为这三个人呢，就是两个是水鬼，一个是吊尸鬼。”因为我有阴阳眼，他看得见，真的。他说：“那你住哪里？我送你回家吧，因为这么晚了。”哦，哎，住哪里？他就带着他呢，还有把那袋衣服呢拿着呢，就送他回家。原来他就住在他们家对门。两个人呢，就哎，就突然间一个什么，因为反正两个人都是单身嘛，哎，对彼此都有点好感的。
仇用啊，又住在他的对门，又是刑警，又可以看得到中间，他觉得他的生活呢多了一份的那种安定感。可是这个安定感呢，隔没两天，他来了一个很重大的打击。他的妹妹啊，秋娇啊，感情的因素呢，上吊自杀了啊。而且呢，他在秋娇上吊自杀的时候，他也可以感觉到他的脖子被绳子勒住，而且他感觉到那种快没有喘不过气来的那种感觉。就后来原来是他的妹妹呢上吊自杀，他唯一这种在世上面的亲人啊，世上的亲人就这样上吊自杀走了。每一天仇永伟呢都会去关注他，然后就跟他讲说啊，你这个要想得开一点啊，什么什么这样子。两个人呢就进入了，慢慢进入了，因为什么，他更托付他，所以两个人就互相交换了钥匙。有一天晚上，仇永伟从值班晚上回来的时候，回到家上了楼梯的时候，一看，看到有一个人呢，开了春娇家的鞋柜，然后呢，把一捆绳子就放到呢鞋柜里面，关上去，然后呢，从那个门啊，没有钥匙，也不用开门，就直接就进去了。仇永伟是有阴阳眼，一看他本来就是刑警，就觉得这个人太可疑了，一看他这样子闪进去。他知道他看到鬼了，好，他看到鬼了，所以他上去呢，他刚刚在藏什么东西，他就把那个鞋柜打开，看到那一捆绳子，哦，怎么那么臭？他说那个绳子啊，一闻就那种又有霉味又有臭味的那种腥臭味这样子。他想，应该就是那个吊死鬼，他就把那一捆绳子先拿回家。刑警你知道，他不是办公室摆关公而已，他家里面有些人也会摆关公，他就放在关公底下放着。他很奇怪，那个绳子他说关公一本来是很臭，关公一压上去呢没有味道，闻不到那个臭味了。他赶快拿着钥匙开了春娇的门，一进去他看到呢春娇趴在那个裁缝机上面呢一直在哭，旁边那一个刚刚闪进去的那一个吊死鬼竟然是呢跪在他的旁边，然后一直在跟春娇讲话，在他耳边一直讲话，不知道在讲什么。讲到呢春娇点点头，这样点点头，然后呢起来，旁边一捆红色的那个布条，他就往那上面呢是那个旋转的那种吸顶的吊扇，他就弄个椅子弄上去，就呢把那个红绳子呢就弄起来。就像他要上吊的那个样子，看到那个吊死鬼啊，一看到就非常的兴奋，赶快呢要冲出来呢，干嘛？好像要去拿刚刚他藏在鞋柜里面的那个绳子一样。一从房间出来的时候呢，刚好仇永伟进来，两个人照面。然后仇永伟是说他这一辈子第一次看到跟这样的东西啊，坏东西啊，脏东西啊照面。他看到他进来也可以看得到他，那一个吊死鬼呢，从阳台呢飞出去了。他。知道这个人这个鬼啊被他吓跑了，他赶紧进去呢，把那个要上吊的春娇啊赶快把他抱下来，把他叫醒。仇永伟问他说你刚刚怎么要上吊？他说不是，我的耳朵里面啊脑袋里面一直听到一个声音，他说叫我去哦死死以后啊，因为哦这个世界上已经没有亲人了，没有人爱你，已经没有人爱我，没有人关心我，我还留恋这个世上干什么呢？我想一想也对，所以我才想要上吊。仇永伟马上这个心里面的纠结在一起，因为他其实他已经很爱春娇啊，然后跟他讲，那个是吊死鬼在吸引你，为什么？你知道这间房子吊死过人，原来春娇不晓得这一个房子啊，曾经有人在这边上吊过，所以他这个时候他才知道说，啊，你不要讲这个来吓我。他说我跟你说真的，因为你没有碰到我就不告诉你，现在既然你碰到了我必须告诉你，再有这样的声音要来怂恿你要上吊，你不要相信啊，那个是在抓交替啊，我看你这个房子先不要住，你先搬过来跟我住，既然我们两个都已经快论及婚嫁了，但是这么好了，那这个房子呢请房东来呢做个超度吧。请房东呢就请了谁？请了法师。这是法师开始跟仇永伟开始有交集的第一个案子。法师他一来的时候呢，要净化这个房子，哎，K 档，K
黑堂之后呢，那个吊死鬼来了，附身，他来跟他讲，他说哦，我呢，本来要来抓交替的，结果呢，我连我的鬼气啊，他应该他们的法器啦，我那个绳子啊，也被人家夺走了，我现在呢哪里也去不了，我也没办法投胎，也没办法抓交替，然后呢，我连走都走不了，所以我现在只有在这边，啊，所以说你能不能帮我，把那个呢我的绳子呢还给我？他说，绳子是谁给你拿走？他就都住在对面的那一个人，啊，法师第一次就跟对去仇永伟敲门说，哎，他把这个事情讲了一遍说。你是不是有拿到一捆绳子？仇永伟说：“对啊。”他就把这个事情告诉他，就归还他吧，让他和和平平、平平安安的走，这个事情就能够完满。当然好啊。所以说，仇永伟就把那个绳子呢给了法师，法师回去呢就把他那个化了，火化之后呢，就把这个东西呢就把那个谁，把那个吊死鬼呢给超度了。他呢就跟崇哥讲说：“那你就嫁给我吧。”这个经过这样一个事情。我想我应该来好好照顾你，嗯，就这样呢，婚事就定了。这个仇永伟呢很开心，每天晚上值班跟在放假一样，心情都愉快，如沐春风。每天晚上值班的时候，啊，值班那天晚上特别的安静。我们都知道，刑警值班的时候啊，如果没有事的时候，他就会去睡一下，就里面的寝室去睡一下的时候呢，哎，睡到一半呢，叩叩叩，他醒了，春娇啊。化妆得很漂亮啊，从呢房间里面呢，从外面走进来，哇，他好高兴，然后没有想到他会来探班，惊喜，起来就抓到说，哎呀，你怎么来了？一抓到他的手，春娇的手啊，冰到不行，寒彻骨，怎么这么冷？他抬头一看到春娇啊，春娇啊两行血泪呀，从那边流下来，然后跟他讲说，我跟你啊。今生无缘，我们来生再见。春娇突然出现，只说了一句道别，这到底怎么回事？抬头一看到崇娇啊，崇娇两行血泪啊，从那边流下来，然后跟他讲说：“我跟你啊，今生无缘，我们来生再见。”化成一团黑雾啊，就闪了。仇永伟突然间呢惊醒，崇娇啊，就被他自己吓醒。原来呢他在睡觉，一看时间凌晨两点。他有一种不祥的预感，赶快呢起来打电话回家，打电话给崇娇，电话呢一直没有人接，他越想越糟糕，怎么办？崇娇是不是发生什么事情了？就在他想要挂掉电话冲回家去的时候呢，声音，喂，哪一位啊？怎么这么晚还打电话？他一听是崇娇的声音，嚯，因为他怕呢凌晨两点你还打电话回家，你不是这个是太神经质了吗？他赶快把电话就挂了。他挂了之后呢，哎呀，哦，还好，春娇没事。哎，这个时候呢，案子来了，很多的那些小案子，强案、窃盗案什么的就送来了。刑警开始值班，就开始忙了，啊，做笔录干嘛呢？弄一弄呢，把人犯呢送到地检署之后呢，哎，回来已经快中午了。他呢想说，哎，春娇在家里，赶快回到家里面去。一回到家里面去，一打开叫春娇，没有人应门，看到一张纸条在裁缝机上面。他说：“我接到。”妹妹的电话，她说她非常想念我，要我去陪她。我走，走去哪里呀？对啊，妹妹不是，妹不是，对不对？她这样一讲呢，看起来就像遗书啊。嗯，妹妹已经死了、啊，妹妹说很想她，要她去陪她。她说我走了，她走去哪里呢？我怎么知道她走去哪里？我也想知道啊。丑陋的故事现在才要开始，待会告诉你。好，下段待续。好。太爱女友，爱到把对方打包存放，这什么怪故事啊？我讲这个故事也很巧的是，我一个朋友今年初有住过这个地方啊，这个房子啊，但是他没有要住，他把它当仓库哦。因为我这个朋友姓林，他是在这个西门町还有这个永和乐华夜市那边，
他跟他女朋友一起有开那个服饰店。他说去年开始他去找一些要放仓，因为他的店面坪数都很小，放不下那些那个服饰存货，他卖的存货，他就想说找一个仓库，就介绍说到那个板桥捷运站那附近，在站这个地方刚好他又是一楼那边，所以房租还蛮便宜的。他一楼一般一楼没有，虽然是在巷子的那个街什么街里面这样子，但是起码一个月起码两三万以上，他一个月才一万二，他就觉得他觉得他没有住啊，他觉得 OK 啊，然后就租了下来，然后把一些他的存货多出来订的东西就堆在那边。那很奇怪，我这个林先生这个朋友他是花莲人，那他租了之后在西门町那边是开始生意有点赔钱，然后乐华夜市那边租约到期，他那边也是租的，然后房东想要把房租涨，他评估下来这样吃下来，连同你看他又租了三个地方，这样可能很硬。他老家在花莲，他就觉得是不是碰上不好的事情了，所以后来再加上有一次他是二三月的时候，他去那个拿货的时候，开车去那边载着那个小吧台面包车去的时候，就附近的那个他租的地方呢，那个邻居还跑出来跟他说：“哎，林先生，哦，你们怎么过年那么忙？是不是生意很好？”然后那个二月初到二月中的时候，西洋情人节之前，你们那个时候还是那个半夜三更行李箱一直拖着去批货。然后他就在想一下，过年的时候他带女朋友去花莲，他女朋友到花莲找他，那过年后。二月十号情人节前夕，他有一段时间带他女朋友去巴厘岛，他不在，他就想说他也没批货啊，难道东西遭小偷去调监视器也没看到？后来他就看到我们电视节目，就问我们说这里，他怀疑说那个地方怪怪的，然后但是他也不知道怎么去查，他就问我，那后来我就帮他查了一下，那我就发现说，你大概租到是凶宅，他这个地方9年前发生一件凶杀案。这个先生他在这个工厂上班，他本身收入不是很多，那他的这个因为薪水少，可是他蛮老实又蛮宅的，那虽然是一个中年大叔，但是失婚过，就是结过婚离婚了，然后他跟他的这个女朋友同居，这个女朋友也是失婚的这个妇女，那可是这个女生呢，她的经济状况不是很好，又有债务，然后常常就要靠这个在工厂上班的这个男生来，这个男的来帮她，后来帮到最后没有关系，可是两个人常常为了财务吵架，因为经济拮据，然后你又要负担这个生活开销，又要租这个房子。在9年前的5月，那个女生就要跟这个男的分手。那跟他提了分手之后，那个男的当然心情就很无助，也就不甘呢，就是觉得我已经跟你在一起那么久，然后钱也都是我出我花的，然后你这个时候，后来他真正受到打击的是这个男的住在这个地方了，那个男生他后来发现他身体状况走下坡。他去检查得了癌症，而且是大肠癌，那个让他觉得万念俱灰嘛，然后女朋友又要跟我分手，然后那个财务又不是很好，所以后来他女朋友跟他说要分手，那一年2006年5月要跟他分手的时候，6月整个月消失不见，后来他就干脆打电话给他女朋友说，没关系，我帮你解决债务的问题，我们出来谈一谈，你回来吧，回来我们住的地方，所以那一年7月那个女朋友就回到他那边，回到他那边之后他越想越气，然后喝酒喝了就是很生气，之后等他女朋友来了，跟他那个趁他女朋友不注意的时候，拿那个麻绳就把女朋友给勒死了。哎呦，勒死了之后呢，我觉得还蛮残忍的，因为他把他女朋友那个这个身体啊已经勒毙了，他把它对折，照片也有点耸动啊，他把它对折藏到行李箱里面。他把它藏到行李箱里面，然后藏到行李箱就算了，他把那个行李箱放在那个卧室，这个男生的卧室房间的衣柜上面，把它放在里面，他放在里面，然后呢放在里面之后，他连夜呢就开着车子往花莲的地方跑，然后甚至往这个码头里面，就像我刚刚讲那个港口，他冲到那个海里面去，哦，连刹车都不踩，整个车要冲下去，当时在码头旁边的工人就有看到，然后呢马上也穿了这个潜水装，就赶快跳下去救人，你知道吗，这个车子已经沉到海里面6公尺7公尺深了，那半个多小时，这个码头工人也赶快把这个人捞上来，一方面也报警，警方也赶快把这个车子吊上来，你看穿着潜水衣的人去把这个男子，就是杀了女朋友的这个男生，就把他捞上来的时候，他已经这个
脸色都已经那个，都已经进入已经生命迹象都不乐观了。后来急救，因为脑中缺氧太久了，就回天乏术了。他在做这个事情、做这个举动之前，他曾经打电话给他这个跟他一起同居的这个女朋友，也是失婚的这个女朋友嘛，就跟他说：“我已经杀了你妈妈，然后那个我现在也要去那个海里面，我要去了结我的这个结束我的生命，我要去做我自己想要做的事情。”所以他女儿就赶快赶去他妈妈跟他那个男朋友以前那个同居的地方，果然，然后报警之后，果然也在那边就找到他妈妈的身体。我跟他讲完了之后，他二话不说，没有像汤老师刚刚讲的那个先生那么 TK， 可能我这个朋友事业还没有那么有成，他又很小心，然后又碰到一家店租约到期，一家店生意不好，就吓到了，再加上租了那个仓库，他幸好没有住那边，当下退租。他说就算再便宜，已经12000了，6000、5000他都不租了。所以后来一查了，我就说看节目还是不一样。不过他那个公司格局应该生意也不会很好，因为刚刚他第一张图啊，他那个大门口的地方就一个斜坡，因为可能高低差关系。对，他那个进货方便，他可以拉东西上。对，但是那个斜坡离他那个大门其实太近了，叫倒财水的格局。所以基本上住在这里面或者在这边办公的话，其实那钱财都是守不住的。哇，所以住久的话，财务的问题一定会有的。哎，干嘛？好，接下来刚刚的丑用哎，丑用哎，下集。他走了之后呢，就有那一张纸条啊，其实让丑用哎呢非常非常的懊恼。为什么呢？那个前面讲完的，后面的属从交的交两点，晚上两点，就两点两点哦，两点是谁打的电话？对啊，丑用啊，睡觉起来看到梦见从交的那个时候，他看的是表。是大概两点，是他打了电话回家，那个时候从家起来接电话了。对啊。可是起来接的电话他没有讲话，他就挂断了。可是竟然那个电话，从家的意思是说他接到的是妹妹的电话。过世的妹妹怎么会再打电话回来？最不可思议的情节，千万别错过。说是从家起来接电话了，对啊。可是起来接的电话他没有讲话，他就挂断了。可是竟然那个电话，从家的意思是说他接到的是妹妹的电话。哎呦，丑用百思不解，怎么办？赶快去找人。他是刑警嘛，赶快跟辖区的派出所干嘛了？哎，有没有什么事情？有没有接到什么样的一个通报什么？没有，有没有？没有。他再到办公室去。他已经交接班了嘛，但是他一坐下来的时候呢，电话就响了。他第一个马上接起来，派出所报验，报验什么？是水浮尸啊，在哪里？在堤防边。哪一个堤防？就他上一次救春娇的那一个堤防边那个位置附近。他马上不祥的预感，赶快冲去现场，一看，那不是春娇是谁？哇！他冲下去看着他。你怎么会走呢？因为什么呢？因为啊，那个裁缝机上面还在缝的是他太太自己要穿的新娘装。哎，当然要报验了嘛，报验之后那密闭，这个都没有什么其他的他杀嫌疑都没有，就找法师来，就把那个法师也请来，好，法师请来，当场呢，去挡了，法师去挡的时候呢，春娇来附身，他就告诉了他们说。那天晚上，他接到的是他妹妹打的电话，因为其实仇用心里面最清楚了啦。他打电话，他没有讲话，他就挂断了。可是呢，是谁讲了电话？原来是那两个水鬼，最早去绑他的那两个水鬼。嗯，他看到那个吊死鬼呢，没有把他，因为当时他们在抢交替，但是没有抢成。没有抢成之后呢，后来呢，这个吊死鬼呢也没有再去把他给弄死。可是他知道春娇已经松动了，春娇已经想死了。这个时候呢，他就借由那一通电话，他呢假装他妹妹的声音，借刀杀人了。然后把他妹妹，把春娇呢给引出去，说我在河堤边等你。哇塞！所以春娇是这样子呢，不由自主的呢挂了电话之后呢，留了字条，他就呢
去到河堤边，那两个鬼就把他给带到河里面去投河了。哎呦，这个崇高附身讲完了之后呢，那个仇勇啊，仇勇根本没办法接受，他不相信他的一通电话竟然把他的心爱的未婚妻给害死了。崇高就一直往河里面退，越退越快，他几乎就跳到河里面去。还好不是那个旁边很多的是个刑警派出所的警察赶快把他抓住，不然呢他就这样子呢又被抓交替了。仇勇被抓上来的时候，他说他看到河里面啊有几百个人头在河里面这样子浮浮沉沉的。然后他从那一次之后，他整个心他就消沉，仇勇他就消沉了很长一段时间，他对于人啊他都不敢相信，也不敢去谈感情。一直到呢法师吼后来知道他有阴阳眼，所以很多的案子呢后来主动去找他帮忙，才慢慢让仇勇找回除了他办刑案之外找回他其他人生的价值跟意义，所以他才慢慢走出丧妻之痛。好，今天谢谢大家。我觉得有时候一集不用放这么多这么硬的故事，真的太硬了，一定要多看了。